好，欢迎继续收听波多转世界哈，我是郑鸿仪啊。我们今天访问的是 Freddy 哈，闪灵乐团的主唱哈啊。Freddy 已经演唱4500场嘛哈，你想看卖遐侪观众，你看拢是少年啊哈、所以把台湾哈诶介绍给全世界哈，其实有的人嘛对台湾因此了解啊，这个介意就台湾，对、甚至也来台湾看。对啊，就侪台闪灵的乐迷因为安尼走来台湾啊，我头头讲比安尼比我更加爱台湾啊。我感觉台湾的热。天我想动袂掉，我连想要走去北国避下，伊山顶避下，无伊讲最好 OK， 无问题。台北遮热啊，遮热，伊讲我德国人，对，德国人，伊讲哦，这太好了，我讲哪里好？你讲你莫为着爱台湾来，上面都讲好，我都动袂掉诶。所以你的他们老遮长，一直老遮长，是因为要演唱吗？这也变成审美观的一部分啊，因为主持人喜欢的那些明星齁、国外的摇滚歌手齁、巨星都是长头发、所以都看顾头都感觉这样比较好看。好、,Doris, 你太太他们比你较长吗？伊即马跟我差不多，但不过雪山，刚刚打雪山的时候，伊戴头毛，我戴头毛。哦，啊你，我看你表演的时候，拢会甩头发，好，那是故意的就对了。一般即马重金属，一般来讲重摇滚来对甩头，算是一个都是跟着节奏舞动的方式啊。而且唔过我因为即几当我看这歌戏吼，尤其我顶届甲亚兰姐，还有甲迄个唐美云老师有开讲了吼，我是有甲迄个歌戏的迄个他们叫甩法，迄个部分较袂受伤啊。所以我的甩头其实甲阿杜阿的甩头即马有小可无同，因为即马因拢练甲，因为表演吼练甲规个迄个阿妈棍吼粗粗甲迄个比手骨比脚骨较粗。啊，我即马就是发现讲，哦，你甩会变，脖子会规个迄个肌肉拢粗起来，对啊，就用壮硕啊，对啊。啊，我即马我一本来嘛一点点长大，真的个，啊我闽南平时无你运动脖子对啦。我后来我看迄个歌戏，迄其实歌戏本来就有甩法吼，因为悲剧的迄个部分上有迄个一个甩法，我都有加迄个亚兰姐加迄个唐美云老师开讲时，我有小可了解讲吼，因这个技巧吼，其实阿妈棍不用用力啊，其实是一种舞动啊，像鞭子一样哦，所以讲其实是足轻松，所以讲我即马都较袂遐忝。你的重这个重金属摇滚、重摇滚这吼，因为我有一边去看你表演，我讲实在吼，我这款会手的人，吼动不了，吼动不了，因为太大声了吼，尤其是头前迄心脏乒乓球安尼吼，那所以咱别人去欣赏恁这款表演哈。嗯，这其实。要安怎讲？其实因为这种表演对一般的人来讲，其实因为大家已经惯是听唱歌呢。这种音乐其实是整体，所以讲你爱去听讲，包括伊这个弦乐啦、吉他的部分，伊的旋律。咁听得清楚？其实听得清楚。这个部分吼，年底我呢有一个很有特别的这一个专辑会发行。迄张我相信大家会听有。我们有特别安排要怎么样吼，大家台湾吼支持的朋友吼，更加容易有一个入门，然后设计一张专辑。创作拢你家己创作吗？我甲阮的吉他手为主，啊，其他三个团员一起加入，在后半期的时阵加入，啊，前半期我甲阮吉他手先下。啊，你即马诶，迄个表演的行程已经安排到上面行是。今年阮本来是按算讲日本这场刷都要休困者，啊，也毋过独国外还有一寡，所以讲即马还有几场国内外的，差不多六场到年底，啊，也毋过阮是想要讲渐渐过来。半年哈，未来半年先休休困者，真忝哈，嘿，就忝。因为你若讲过去一年以来，一年一都是已经嘛，各唱100多场啊，要100场啊，美国唱40几场，澳洲唱30几，哦，迄种。其实吼，老旅途奔波嘛，足辛苦，上辛苦就这样。是，好，我们访问的是 Freddy 哈，感谢伊。啊，透过音乐啊，把台湾抓出去，感谢郑大哥，转这个就在台湾了哈。好，阿哥继续加油哦，大家加油，谢谢啊，好，多谢 Freddy， 明天同一时间再见，拜拜。